Jesus said, I am the bread of life. He who comes to me will never go hungry, and he who believes in me will never be thirsty. Our Daily Bread. This program is sponsored by Our Daily Bread Ministries. 耶稣说，我就是生命的粮，到我这里来的必定不饿，信我的永远不渴。灵命日粮。本节目是由真理文化传播基金会与佳音电台联合制作，李芳主持。Welcome. It's time for a word of encouragement from your friends at Our Daily Bread. The devotional for today is titled God's Compass, and it was written by Marvin Williams. During World War II, Waldemar Semenov was serving as a junior engineer aboard the SS Alcoa guide when, nearly 300 miles off the coast of North Carolina, a German submarine surfaced and opened fire on the ship. The ship was hit, caught fire, and began to sink. Semenov and his crew lowered a lifeboat into the water and used the vessel's compass to sail toward the shipping lanes. After 3 days, a patrol plane spotted their lifeboat, and the USS Broome rescued the men the next day. Thanks to that compass, Semenov and 26 other crew members were saved. The psalmist reminded God's people that they were equipped with a compass for life, the Bible. He compared Scripture to a lamp that provides light to illuminate the path of life for those pursuing God. When the psalmist was adrift in the chaotic waters of life, he knew God could use Scripture to provide spiritual longitude and latitude and help him survive. Thus, he prayed that God would send out his light to direct him in life and bring him safely to the port of his holy presence. As believers in Jesus, when we lose our way, God can guide us by the Holy Spirit and by the direction found in the Scriptures. May God transform our hearts and minds as we read the Bible, study it, and follow its wisdom. Today's Our Daily Bread devotional scripture reading comes our way from the longest chapter in the Bible, Psalm 119, verses 105 through 112. Your word is a lamp for my feet, a light on my path. I have taken an oath and confirmed it, that I will follow your righteous laws. I have suffered much. Preserve my life, Lord, according to your word. Accept, Lord, the willing praise of my mouth, and teach me your laws. Though I constantly take my life in my hands, I will not forget your law. The wicked have set a snare for me, but I have not strayed from your precepts. Your statutes are my heritage forever. They are the joy of my heart. My heart is set on keeping your decrees to the very end. Now let's pray. Jesus, thank you so much for the gift of the Scriptures and the wisdom and the guidance you provide in them. And as we read and live in your Word, would you help us to tune into your Spirit, trusting you to show us how the words within the Bible are relevant and applicable to our lives today. Thank you, Jesus. It's in your name that we pray. Amen.听众朋友，主内平安，我是李芳。在今天的灵命日粮，我们要借着旧约的诗篇119篇的105节到112节，来思想我们今天的主题：上帝的指南针。上帝的指南针。
在二战期间，锡曼诺夫在美国一艘商船上担任初级工程师，在距离北卡罗纳州海岸约480公里处，一艘德国潜水艇浮出水面并向该商船开火，商船被击中后随即起火燃烧并开始下沉，锡曼诺夫与船员们将救生艇放到海中，靠着救生艇上的指南针驶向航道。三天后，一架巡逻的飞机发现了他们的救生艇，通知美国海军舰艇于隔日将众人救起。幸好有那个指南针，锡曼诺夫与其他26名船员才得以获救。诗人提醒上帝的子民，他们都有指引生命方向的指南针——圣经。诗人将圣经比作灯，为那些寻求上帝的人提供亮光，照亮人生的道路。当诗人在人生的惊涛骇浪中再浮再沉时，他知道上帝能用圣经提供属灵的经纬度，使他得以生存。因此他向上帝祷告，祈求上帝发出亮光，指引他的人生方向，并将他安全地带到至圣上帝同在的港口。身为基督徒，当我们迷失方向时，上帝会借由圣灵以及圣经中的教导来指引我们，在我们阅读查考圣经以及遵循其中的智慧时，愿上帝改变我们的心思意念。最近您有看到哪一节或是哪一段经文可作为您生活中的指南针呢？您什么时候会不愿听从圣经这个指南针的引导呢？我们要来到主耶稣的面前，感谢我们的主，在我们快要迷失方向的时候，主耶稣总是借着圣经中的智慧帮助我们回转归向他。接下来我们一块来攻读今天的经文，在旧约的诗篇119篇的105节到112节，来思想我们今天的主题：上帝的指南针。圣经说，你的话是我脚前的灯，是我路上的光，你公义的典章我曾起誓遵守，我必按事而行。我甚是受苦，耶和华，求你照你的话将我救活。耶和华，求你悦纳我口中的赞美为供物，又将你的典章教训我。我的性命常在危险之中，我却不忘记你的律法。恶人为我设下网罗，我却没有偏离你的训词。我以你的法度为永远的产业，因这是我心中所喜爱的。我的心专向你的律例，永远遵行，一直到底。我们的圣经就攻读到这里。
我们要感谢主赐给我们圣经，圣经写的都是出于神的话，都是神所默示的。圣经并不是出于人的思想、人的观念，圣经上的话乃是神将他的生命素质和他自己的意志吹气在写圣经的人身上，使他们写出神的话语来。所以圣经上所记的都是神的话，是神透过人所启示出来的话，成为我们基督徒的信仰和生活的准则。那么既然圣经都是神的话，而且句句都是真理，所以它适合每一个时代，适合每一个民族，适合每一个人来读。记得自己初读圣经的时候，对于神的每一句话，我们是那样战惊恐惧的在读，而且是小心翼翼的在读。我们要把神的话记在心里，尤其是带领我们读圣经的那些弟兄们，他们带领着我们读经的态度是敬畏。同时我们看到这些神的忠仆们，他们无论是说话、做事、讲道，都是以神的话为标准，因为他们对神的话是如此的敬畏，因此带领着我们也将神的话存记在心中，还要将神的话像一只尺度一样的来衡量我们所遇见的每一件事。神的话不只是警戒我们，他也保护我们。就像写诗篇的诗人，他在119篇的98节说，你的命令常存在我心里，使我比仇敌有智慧。神的律法就是神的话，是可靠的，能够使所有的人，就是我们所谓的不聪明的人，都可以从神的话语中得到智慧。诗人说，使我比仇敌有智慧。我们知道仇敌是诡计多端呢，他借着不同的文化思想，甚至潮流哲学来搜索可吞吃的人。但是神的话却使我们被属灵的智慧所充满，所以我们可以摆脱那所有的诱惑。用神的命令，就是神的话，来指导自己生活的人，确实是真有智慧。因为如果我们真的关注神的话，真的将神的话成为我们脚前的灯，成为我们路上的光，我们就有实际的智慧。这种智慧呢，是任何的真理仇敌都无法匹敌的。因此写诗的人说，我比年老的更明白，因我守了你的训词。可见真智慧并不在乎年岁有多大，得救的年日有多长久，乃是在于我们这个人是不是真的遵从了神的命令。神所说的话是要我们来遵行，不是看一看欣赏一下觉得不错很有道理，不是的，他要我们用脚走在正确的道路上，就是走向真理，用行动来表示我们遵行了神的话。有个很奇妙的经验，就是当我们遵行神的旨意，虽然我们开始懂得不多，但是我们懂一句就行一句，懂一句就行一句，慢慢的你就会发现我们的分辨力加强了，我们的心灵沉静了，也会越来越明白神的旨意。这真是一件非常奇妙的事。所以认识神的人，没有人愿意偏离神的典章，越注意神的话，越爱慕神的话，这个心里的眼睛啊就被点亮了，那全身就光明。同时我们也会品尝到神的话语在我们的上膛是何等的甘甜。诗人说，比他口中的蜜更甜。我们知道蜜是自然食品，它是最为甘甜的，而且在营养价值上也很高。可见神的话会使我们的属灵生命更为丰盛，因而更有分辨的能力。凡是拥有真知识的人，一定会讨厌罪恶虚假，却会热爱公义真理。所以神的话就是我们脚前的灯，就是我们路上的光。脚前的灯是我们一步一步的光照。很多时候我们按照神的旨意做了一个对的选择，走了一步对的路，圣灵就会继续的引导照亮我们下一步该走的路，
所以遵行神话语的人步步都有神的光照指引。那么是哪一种人无法得到神的步步的光照指引呢？那就是骄傲的人。什么是骄傲呢？就是把自己估价的太高了。若是从世俗的眼光来看自己，我们就会把自己的地位啊、钱财啊、知识啊拿来成为我们今生的赌注，这是个必输的赌局。因为人在黑暗中怎么能够知道自己正在做的是什么事呢？但是如果我们肯来到神的话语，就是生命的光中，我们会看见神的恩典，我们会看见神的指引，我们会看见只要遵行神的话，我们就能够平安地穿越过这个世界的属灵的黑暗。所以我们要感谢神，神用无限的爱、无限的忍耐、许多的赦免，神一直就用这个生命的光来引导我们，好让我们不受到罪恶的困扰，也不会失足。尤其是在这个末后的时代，我们若是能有诗篇119篇的诗人在96节的感受，那我们就会变得极其的宽广。宽广极其的重要，因为狭隘会阻扰我们的领受，因为狭隘是出于肉体，不是出于神的。就像诗人在96节说，我看万事竟都有限，唯有你的命令极其宽广。这个世界上的事情很多，世界上的人也都为之奔走忙碌，似乎是追求不尽，其实归纳起来也不外乎就是肉体和眼目的情欲，还有今生的骄傲。但是人能够从这里所得到的是非常的有限。根据今天的网络，我们可以看到世界各地的消息，我们会为人生命的短暂哀叹，更会为那些在世界在眼目和肉体情欲中打滚的人十分的惋惜。因为世界所能给人的不过就是这么多，再美好的书、再好的戏，它都不可能让人百读不厌的。因为这些东西里面没有生命，所以它背后就都有止境。在这个世界上不会有任何的事物可以叫人无限追求的，何况人生是如此的短促，即或是得到什么，它不久也将消失。但是另外有一项是不会归于虚空，是有意义的，是有价值的，是能够永远长存的，那就是神的命令。神的话的确是宽过海洋，高过星宿，越追求你会越觉得这都是新的，前面依然是有路可以走。跟随神的人绝对不会走到尽头，在神的命令当中行走的人会得到真自由，而且会越走越宽广，越行神的旨意，就能越明白神话语的可爱，其中的奥秘。因为我们是与神同行，我们是走在神的话语中，就是走在永远的荣耀里。所以我们每一天都要做出拣选，我们是要追求万事呢，还是要遵行神的命令？我们是要捉蝇捕蜂呢，还是要抓住永恒的真实？这些个选择都会出现在我们每天的生活里，这些个选择都会在我们没有准备好的时候忽然出现。所以我们每天的读经祷告就是帮助我们做最有智慧的选择，因为智慧是来自于神给我们的教导，在转化我们生命方面是非常实用的。至于高智商的人和有经验的人，他并不一定就是聪明，因为智慧是来自于神，神要赐给那敬畏他的人。马丁路德有一句非常宝贵的话，他说啊，我们要明白神的话，那就非要亲自经验他不可。圣经不只是叫我们记得，还要懂得，更要在生活上觉得。相信马丁路德在宗教改革的这条路上，他确实是经验了许多神话语的真实。所以写诗的人说，我何等爱慕你的律法，终日不住的思想。
可见只有爱在心中的人才能够真正的尊重和顺从神的律法。在我们今天所攻读的经文106节里，诗人说，你公义的典章我曾起誓遵守，我必按誓而行，意思是他要忠心的来履行这个誓言。我们也应当要像这位诗人一样的竭尽全力的与神合作，在我们的心中保持一切有价值的决心。我也听过有些年轻人有这样的问题，说那什么是一切有价值的？我说其实答案很简单，如果可以带到天堂去的，那就是有价值的，进不去天国的都是没有价值的。接着诗人谈到，我甚是受苦，耶和华啊，求你照你的话将我救活。从这节经文我们也可以看到，侍奉神遵行他的旨意并不能够保证我们可以摆脱苦难困境，因为当神允许试炼临到我们的时候，试炼的任务就是要培养我们高尚的品格。接着诗人对耶和华说，求你悦纳我口中的赞美为供物，又将你的典章教训我。在这节经文里，我们看见诗人所献上的供物是赞美的话，也就是说他有一颗感恩的心，他向神所献的是祈祷，是赞美，他献上的是甘心祭。这个祭呢，是向神表达感恩之情而献上的平安祭。我们要记得神很喜悦这样的奉献。接着在110节，诗人说，恶人为我设下网罗，我却没有偏离你的训词。意思是说，当恶人的奸计将他逼入了危难的时候，他因为记住神的话，在困境当中，他说神的话就是他的安慰，也是他的法度，更是他的指引。若是他凭着自己的机智采取行动的话，那或许有可能还没有办法脱离目前的危机。也可以说，诗人所向往的是永恒的拯救，而不是一时的安逸。神的话使他有不但有宽广的心胸，更有明亮的眼目。接着诗人就对神说，我的心要专向你的律例，永远遵行，一直到底。但愿这也是我们的祷告。让我们同心的来到我们的父神面前。我们在天上的阿爸天父，疼爱我们的救主，主啊，是的，万事尽都有限，唯有你的命令极其宽广。主啊，求你帮助我们弃绝虚空的事，追求有价值永远长存的，那就是你的命令。主啊，求你帮助我们愿意行在你的命令中，使我们所走的路越走越宽广，所得的自由是真自由，所能明白的是您那可爱的奥秘。祷告感谢，奉恩主耶稣基督得胜的美名，阿们。今天我们的节目时间已经到了，愿爱我们的主在今天，因为我们要记住神的话，也要经历神的话，圣灵必定会亲自的带领我们。主必赐福于您全家平安，身体健康。我们明天空中再会了。